水利上港的各船队因为受限经费不足，时常伫一外滩边训练，而各港配备也拢真简单，总是会当伫咧各港国际比赛当中来替台湾赢出多面奖牌。有两间企业头家知影了后，对着各船队的事情感觉真敬佩，阁唔甘，因此分别赞助500,000以及340,000，希望会当帮助事情伫各船训练的道路上，唔免阁再烦恼经费问题。水利上港各船队在一个滩边的训练中心客人受训，吃大拢相当艰难，为画面中就会当来了解。有企业头家知影了后是相当唔甘，除了原本每年关注的企业以外，这间企业也在校庆运动会之间来捐出500,000，希望对着水利上港各船队来尽一份心力。这不在训练的这个同学们很刻苦，住铁皮屋，吃大锅饭，在树下，在这个或蹲或坐或卧这边吃着午餐，看他们很辛苦的训练啊，这个有感而发说啊，这个他们资源太缺乏了，所以就开始每年拨一个款项，能够给他们加油打气，希望他们给他们出力，我出钱去共同完成，为这个运动做一点心力。也就是觉得应该要支持这些在奋斗过程中能够吃苦耐劳，而且这条路还很长，对对是。所以希望可以抛砖引玉了哈。对对对，我觉得运动很重要啊，运动经济是未来的一个非常发展的产业跟行业。水利上港各船队在一个滩边客人受训，可总是当在参加各种国际比赛时，替台湾赢出多面奖牌，甚至受到众人肯定。只是学校经费有限，即马得到企业的捐款赞助，是对着各船队师生上好的鼓励。来鼓励他们，其实这些都是未来我们代表国家参加亚奥运的相关的这些选手的培训，我们很感谢这些企业的协助。所以上高是比较属于一个偏向的一个技职学校，希望说能够更引进更多的这个企业人士，还有我们的政府来关心整个学校的一个发展。除了捐款，董事长王清柳也趁着校庆运动会，加码颁发奖金，予伫个各船比赛当中得奖学生，予学校师生是相当感动佮感谢。两位爱心董事长也希望借此抛砖引玉，会当有佮较侪企业公司，拢来赞助遮尼优秀的各船队。记者金灿灿报道。